咱们看一下这车啊，国产的那个长城魏派，它当时出的时候属于他家的高端车。现在什么问题？烧机油严重啊！看一下公里数，现在总共是跑了6万多公里，现在就需要大修。轮胎呢还没有换一茬。这，哎呀，想想这车就可笑啊，兄弟们！啥都是原车的，先修发动机，你这玩意儿你受得了吗？你说你，防冻液也是原车的，夸张点儿，玻璃水都是原车的。咱们就把机子落下来。现在这个发动机呢，咱们已经下下来了。现在呢，准备给它打散。咱们现在已经全部拆解开，现在可以看到，整体磨损其实并不大，主要导致它烧机油的就是活塞环的油环啊，已经完全积碳给塞满了。这个油环呢，它有一个缺陷，原厂的有一个缺陷就是说缝隙比较小，一旦有略微的积碳，它就卡滞了，卡滞以后把机油刮不干净啊，导致机油进入燃烧室参与燃烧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气门油封，气门油封呢已经非常硬了，没有任何弹力。一旦气门油封老化发硬以后，导致气门工作的时候，从这个杆的位置和导管顺着就参与燃烧了。看一下安庆的改进活塞环，用了这么多年，它依然是安庆的。安庆的装上去，就是说可以说返工率很少啊。这个原车的，看一下原车环，油环它是2道，一道双层的，然后里头夹含着一个这个衬环，衬环是一个这种钢丝式的，这玩意儿积碳特别容易卡滞啊。改进以后就是说，底下这个第3道的油环呢，衬环是弯曲的了，看一下，弯曲的。看一下，这是咱们装好的，几个都套好了。看到它这个油衬环呢，油环第3道环这边呢，改进以后，它的疏通孔非常大，可以看到它之前的环是那种跟弹簧一样，特别密的弹簧，所以说它极容易卡滞积碳。一旦卡的话，伸不开，它就刮不了了。所以说这个油衬环很重要。它的位置也很重要，每个开口的位置都很重要。一旦就是说几个口对上了装的时候，对错了啊，那家伙比你不换烧的还厉害。现在几个都套好了，咱们马上安装。
OK， 现在咱们已经全部种好，启动，第一把启动，试一下。听这个响声，听这个响声，着着都正常，都稳着呢，克拉克拉的。你这咋修成拖拉机了呢？来的时候不是好好的吗？咋回事啊？你是不是忘记加机油了？净扯，咋可能呢？我加的我不知道吗？我去，整的跟那跳钢一样。这能开吗？要不就长城出一款新车，长城牌拖拉机。
这不行，这太小了。又让我拆开一遍，当即就拆开了。两个轮镶的，你说这玩意儿，它虽说有这通病，但也不能赶这么寸吧？这怎么解释？两个纯原厂服务站的，看一下，竟然还是我们河北出的，哎，看到河北的东西就非常害怕啊！希望这两个装上去，声音必须给我消失。我拿听诊器听了无数遍，不是其他东西，它就是这个轮儿响的，绝对是。而且我有细心，我装过所有的东西，我都过目了一遍，脑子里头过了一遍，它没有任何异常的。咱们这个现在已经装好，再打着试一下。现在的声音才最正常，就两个轮儿，哎呀，啊，听了呀，没网啊，你重启作用试一下，对，现在的声音一切正常。哎呀，声音很好听啊！兄弟们，就这两个轮儿，那会儿打着啊，就跟连杆没拧紧一样，敲钢，康康康康康。这种情况是什么导致？应该是轮儿本身就不太好了，咱们再一大修，就是断掉油了，机油断掉了，之后就没办法恢复了。所以说这个轮儿到一定公里数也是有问题的。现在完事儿，把其他装好之后再试车，就一直让它着着。可以看到水箱里头呢一层棉，这就是柳絮，顺便把它洗一下，要不然这玩意儿影响空调不良。还有这个机脚也散了，有震动。兄弟们，看看这一层灰，全是土疙瘩粒，快！这家地上一层棉絮，一层土，啊，屋里全是土。现在这呢，明显的感觉到震动，咱们就把两个机脚换掉。一个是发动机的，一个是变速箱的，这个震动起来坐车里非常难受。咱们看一下拆掉的，
纯原厂的贵的确贵，还看到明显的区别啊。这个呢已经下垂非常严重，已经弹到车体上，所以震动会传递给车身。你看这个，你看平的跟这个铝，这个呢已经露出来了。这个是油的，看到这里头掉的油。看新的东西是一模一样。我感觉这个服务站的这个呢，比原车的还更精致一些。就是这个槽，做工相当漂亮，原厂的东西看着就是舒服。看一下，它下垂以后蹲到车体上，你看蹲的都磨亮了，所以会震动。一会儿把那个拆掉，更明显，那个直接裂了。因为咱们上发动机和拆那个链条都需要把那个机脚拆掉，非常明显。看一下这个机脚就比较明显了，这个呢，看这斜了。里头散了啊，这也是个油的，底下这是油包啊，这会儿胶全断了啊，直接抽就能抽出来了，直接断了，油也有点漏油了。咱们冲发动机一定要把放凉。你说啥？你要凉凉？我说把发动机放凉，要不然容易机变形。我还以为你要凉凉了。为什么要给它冲一遍哦？冲一遍之后，它这个颜色就统一了，就正了。这样子跑一段时间以后，发动机不会吸灰尘。你如果说不冲一下，这油渍啥的不掉的情况下，它到时候跑一段时间，上面吸的全是土，就是这个发动机一看就被别人盘过。这样冲完之后，它是自然的颜色。就算跑很长时间，它落上去一层自然的灰，气枪吹一下它就掉了。咱们再路试一下，没有问题的话就可以交车了。OK， 咱们已经试车回来，一切正常，可以交车了。就是有点糊味儿。这是大修完正常的一个现象，因为发动机上所有的东西摸过的痕迹，它会有点味道。跑一跑就 OK 了。61000公里，3000公里之后做保养，再整体检查一下。现在呢也基本上都干了，水全干了，就剩下这一点，因为咱们已经跑了一圈，这点水不用管它，油是自己就蒸发了。OK， 完事儿。咱们去开 A8，约好的是5点钟左右去接车啊。现在4点半。我给他联系了，一起跟我说啊，6151。鲁 H， 多少来着？1U1。
快递的7质保1年。它这个后边它认啊，这东西咱们这个没有换，只换2个这个，那边一个这个是没动，但这个没换，因为这个它是没问题，就是进口备件是3最贵的，所以说在店里修了叫12000多，这个是有点差距太大了，所以它有这个平台的。行，一会儿还有用办其他不用办手续了，但是我给你发微信了。行，然后车内饰也给你清洗过了。OK，因为车比较脏，那是该洗可能该让你清洗过，行检查一下。好，看你的东西有没有移的或者烂。里边这里边我当时来的东西。OK，好，行，那这边你再一看啊，没啥问题就可以直接开走。行，你忙吧。后面这儿的话门卫已经收到，因为是电子的，因为车几个骗了。行，那你忙。好嘞，来看一下啊。好，你忙吧。怎么的？我看一眼，你看啥？你拿着。你没必要那样看，那应该怎么看？你就看面上能看过去就行了。啊？2个轮毂，你这轮胎咱们喷了。轮胎以前就有，不是他装的。不是。哎，这个缝咋这么大呢？我得去找他去。不是，这不齐是吗？嗯，撞之前还齐呢，是不是？对啊，这个塌下去了。对啊，这个凸出来了嘛，还以为没锁车呢。你看这个是平的。这个没到底的感觉。啊，这个它没动，它只换了2个上面的盖儿，但是这漆喷的拉手这块儿还不如这个抠手不让它动了呢。对，真的是得抛个光。它是把亮条扣进去，然后喷的漆，应该喷完漆再把亮条往上一扣，所以说它拉手。啊？找他吧。别找了。那这不齐吗？您还真的以为人家没锁呢？这个扣摁不进去啊。对，你看，是这个凸出来。就这样吧。啊？你老凑合。你到人家这儿了，你还凑合？它不齐了，只不过。对啊。不影响，我不影响。你看你这人，就这样吧，不影响。走吧。那漆有没有好的呀？你看这橘皮稍微大点儿无所谓。走吧。回家呀？就这样吧，回家呗。不看咸鱼吧了？啊？不看咸鱼吧了？不看了，走吧。直接回家。谁呀？这不影响。这个你看摁不进去，那个不齐。这个不齐。你看那个就是齐的。没事，就这样吧，不影响。这应该是，我觉得
应该是它里头钣金有可能没到位。稍微调一下不？等我给你看能调我估计不好调，回头我自己瞅吧。我也是修车的，甭管了，没事儿，不影响，不影响。走吧，就这样。行。嗯，好，有啥事儿咱微信联系。好。你把冷风打开了。还有油没有？剩一格。哎，动它就得加油，动它就得加油。好，再见。加油去。开一次加一次油，开一次加一次油。我跟你说，你这次加完之后，你就把它供起来，以后崩开了。加满吧，这次啊！你这加啥满？加满，把你腿打折还加满。我这你我啥我不许我？你把冷风开开。这你多热呀！热成狗了。开不费油吗？你现在知道费油了，你真是。该省省，该花花，知道吧？开着 A8 逛酒吧。你开的绝对是热风。我就往那边走，加油。加满。你加满我就把你腿打折。我这修好了，我加满我救援我就要征战四方了。你广安路征战明白了没有吗？一年四季2箱油的车，你还征战四方，你就加100块钱。我哪2箱油了？多了腿打折。我这你这啥跑这几箱油，顶我鱼儿跑多少了都？跑多少啊？我就喜欢做鱼儿。我这上过山下过河。你把它当秦岭里头、骊山里头都征战过，拉过大半挂，拉过不少东西呢。所以让他休息休息吗？不休息。休息。修好了就得干。干啥呀干？我去加油。加多少钱？200。到200。那咋？200给你加250，行吗？我觉得250也挺适合你的。你200都不够鱼儿哆嗦一下子，你给他加200。你就把它放那儿了呀。我不放那儿，我就要开。我这啥都是新弄的，我发动机大修的，我该整的都整了，我花好几万修出来的，结果你们让我放那儿，你想啥呢？你看前边出事了，所以还是开鱼儿吧，小巧方便灵活。就开吧，加油去！你不配。92。加250。加250就加250呗。你要是这路上表现好，我一会儿跟人家说，给你加249，就不加250了。那是2个电动车撞了是吗？对。你看他刚才不是说洗内饰了吗？你看这脏的，土儿。你回去自己洗不就得了吗？人能把车给你修了就不错了。那就是花钱的呀，又不是人家白给修的。兄弟们，这车你知道定多少钱吗？给我定2000，你知道定了多少钱吗？定了多少钱？他说刚才我说我到了，他说他把单子发我手机上了，定了12000，足足翻了6倍，而且还是没换门的情况下。他问我换不换门，我说门就不换了吧。我说你们怎么好弄怎么来，然后他说那就不换门了。他这个就是钣金还没包括钣金，钣金是保险公司找的外修，他们钣金的话费用更高，就是钣金不是他们做的，他们只是刮腻子，
喷漆、换件儿，换件儿也没换啥，就一个下坎的亮条，下坎的那个亮条和一个门把手啊，一个主驾的门把手，就换了这些，剩下就是喷漆，两个轮毂，左前翼板、左前门、左后门、左后翼板，12000，兄弟们，敢想吗？给我定2000。来，我给人保打电话问问他咋想的。啊？你打？你打？你说你咋想的？妈的，你给俺们定2000，人4S店12000你也认？真打呀？啊？真打呀？别打了，你打了也没用，人屌你。人家就给你来一句，你没跟我们合作。你再没合作，我寻思，我当时寻思3000多块钱行不行？我就自己修了，2000属实是包不住，2000就算了吧，还是去4S店好。那他那就相当于他那一面喷漆的话，就得2000块钱。你照他这样算，你这光4面喷漆吗？差不多。嗯。所以以后都去4S店修吧。加油站我来啦！加油站的人一看见我就使劲招手。250。好，95加多少加92。92加多少？92加200。250。你从那边拍的我。油箱没打，油箱没打。不用打，我打开。老板，你确定加92吗？你这是95的车。确定。你确定啊？确定。老板没钱。我就加250，能赶上我这个活动就行。你是有带货活动是吧？对。那你确定加92啊？确定加92。好，加92啊。92。92你可以定了250，10号签有2车来了啊。好。老板加几个几？92加半啊。一会儿是洗车还是擦玻璃？我看人家车挺干净的。不用洗。不用洗。有券的话，记得把券点上啊。好。啊，对，我这30有券。好了，不过了，老板。好，咱也不过了。好，走了啊。慢走啊。哎，一天咋了？没电了我。啊，有，吓一跳，我以为没电了呢。一天不是来加油站的路上，就是在加油中。我就说加满能多开会儿。开啥呀开？雨儿最适合200一多少没了，200一多少没了。雨儿就适合你，你就是个假老板儿。